2019年9月17号是首个世界患者安全日。9月16号，卫健委举行新闻发布会，介绍患者安全有关工作情况。国家卫生健康委医政医管局副局长周长强在发布会上介绍，卫健委历来高度重视医疗质量与患者安全，患者安全也需要医院、患者及家属和社会各界的共同关注。我们把今年患者安全日的活动口号确定为人人参与患者安全，目的是动员医院各个岗位的工作人员、患者以及家属、社会各界共同关注患者安全，人人参与患者安全，由点到面形成合力，共同编织一个紧密的安全网，提升医院安全水平，保障患者健康权益。据介绍，患者安全主要是指通过采取系统性、预防性的措施，降低医疗过程中以及医院环境中的各类风险，使患者在医院期间尽可能减少不必要的伤害，维护患者及整个医疗环境的安全状态。中国医院协会副会长方来英介绍，2018年，中国医院协会发布了医疗安全不良事件管理标准，在患者安全标准化建设方面取得新的突破。出席发布会的两位医院院长也表示，中日友好医院与重庆医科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均建立了医疗不良事件报告制度。到底发现的是安全的一些隐患呢？这些东西你都报告上了以后呢，我们就去解决、去预防，把这些事情呢杜绝在不要发生。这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机制。明明犯了错误，对病人造成了损害，然后你不去报告。那么造成其他的医务人员可能重复这样的错误，或者造成其他患者会重复发生这样的损害，那么对于这种行为我们是不容忍的啊，我们是要进行一定的处罚的。除了医疗机构和协会、社会组织，患者以及家属也是患者安全的重要参与者。两位医院院长也分享了加强患者参与的举措。我们应该要了解患者的一些需求啊，患者的需求是什么，那么解决患者的一些担忧的一些事情，我们这样来以后呢，就要求我们呢主动去请病人或者家属来参与他的整个诊疗的过程之中，我们共同来认识这个疾病，我们共同来参与他的诊疗的一些方案，我们共同来维护呢患者他的安全问题，从而达到呢共同来战胜这个疾病。我们在疑难危重患者的救治中啊，建立了重大手术和重大疾病的见证制度，有效提升了患者啊医患双方的安全意识，促进了医患的有效沟通，增强了医患的互信。我们在一个比较正式的场合啊，在双方医患双方这个进行充分沟通，同时呢，我们会请这个律师在场，那么对于整个的这个沟通过程啊进行这个见证。周长强表示，下一步卫健委将把患者安全作为加强医疗管理的一项重要内容大力推进，一方面要继续提升医疗机构的患者安全管理水平，另一方面也要加强教育培训，要营造积极的患者安全文化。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